我不想在这里。哎，子弹没了，天边的太早，早的早走来不及。我爱你，是关系变成没关系，问题是没问题。于是我们继续啊。哇靠！砸死他！砸死他！Nice！ 哦，真的打死了。那个暴君被那个被那个空手枪砸死，对不对？对。你就公开大厅就好了。这个一定要公开大厅啊！这个不公开大厅会死。哦，不然等下被，可是公开大厅会被搞哎。我相信 Deep Rock 玩家素质是好的。行，你还是对人类抱持的最后一丝希望。我就是觉得 Deep Rock 这个游戏环境比较干净一点。难道还有脏的游戏环境 ？PUBG。靠腰。在哪里？来了吗？我也没看到。前面！前面啊！往后撤！有上塔。我去修车。你去 A，我去修。隐形之窝。行。有这个电方便多了，操！隐形蜘蛛啊，小心点啊。OK。哎，啊！烧他！哇操！爆！我开始了。没事，我修车。哎，隐形蜘蛛。不干的。隐形蜘蛛啊。OK。哎，蛮多暴君狼蛛的，2只。哎。我去后面稀有。稀有面积。吸鸡鸡面子。我很发。你没有？你说你顾前，你这种顾我们车子前面。因为你比较重火力，你比较可以顾车子前面的事情。我顾前支援后。对，顾前。有大出口啊，小心点啊！修车子一下啊！我修的呢？还 OK。只要是小蜘蛛啊。这小蜘蛛很烦。哎，车那个老迪。哎，那个，我靠你娘，上桥啦！是 bug 还是
还是他不怕炸？没爆，他没爆，这。但他有小蜘蛛了吧？鸡巴！我没有盾的。我要死了，我觉得我要死了。看我已经不能这样，已经快死了，血量卡了很久了。哎呦，生了4只，生了。我操嘞，是怎样啊？2只藏甲，3只啊，不对，3只藏甲，2只暴君。开轰趴喽！你说你不想在这里，我不想在这里。哎，子弹没了，完全没的子弹了。太早走来不及。我爱你，是关系变成没关系，问题是没问题。于是我们继续啊。哇靠！砸死他！砸死他！ Scout, can you need a light? Use a light gun. 还可以叫一个、哦，还可以再叫。嗯，我修。我开始哦。好，原神启动。哎，修车，王生修车。哦，干，真的。差点爆，我操！刚没有人发现。操，我差点爆，你知道吗？看，忘记躲了。我没关系，我这样吃我就满的盾了。啊！看到我倒了，救一下！你在哪？我被包住了。哎！我操！你被包了。那他这超白痴的，我跟你讲。啊，感觉有点，他那个包有点麻烦，有点难挣脱。等一下，我车爆！王生先修车。我跳不上去，救不了你。王生先修车啊！车算了，车爆。高瑶，你先修车，现在先顾车，现在先顾车子，不要救我。现在怎样？你们扣多血啊？等一下啊！结果赶快修！有老弟。我干你娘嘞！你把地炸死了。对。干，等我一下。
我被卡住了，靠腰。我们这样，我补一下这样。你补，我是满的。我干你啊！哦 Good job, nice, bro.修车！我在修，没有人帮我啊！等一下，我丢盾。我还在轰，我还在轰，哦，我还在修，我现在危险了。有点危险，有点危险。我等 CD，我吃个药，哦，吃个补。啊！快！我们可以，王生，我先不救你啊，我先修车。我知道，没差。哦，水的。哦，干，终于。哦，狗吧，谁他妈丢那个啊？隐形蜘蛛啊！是啊，隐形蜘蛛死了。开了，门开了。哎，靠边跑过头。我们把茉莉带回来了。那是躲雷塔。哦，多雷塔。哎。